我夫君柔弱不能自理，即便是我养在外头的狐狸精当面上门挑衅，他也只会咳嗽着道歉。多年无所出却是我的缘故，弟弟教训的是。只是没过几日，我那病秧子夫君的衣柜里头莫名多出一件白狐披风。上山采药的时候，我顺手救下了误入结界的小白狐。小狐狸挺上道，日日前来送礼，回报救命之恩，几乎是把整个青丘都送了过来。最后还星星眼地看着我，试图以身相许。面对他化形后倾国倾城的面容，有那么一瞬间，我心动了。抱歉，我委婉拒绝，我夫君还在家中等我回去吃饭。哦，小白狐故作疑惑，他歪着脑袋笑得天真，声色似少年般清冷如月，掷地有声。就那个病歪歪的人类，姐姐既然介意，那我把他杀掉不就好了？我叫宁采儿，是个道姑。爹娘当初为了养活傻子弟弟，把我卖给了村口后山顶上的道观。等我在道观里混出点名堂，他们又仗着那一点微薄的血缘关系，将我许给了村里地主聂家的大公子。大公子姓聂，名小生，为人谦和，相貌端正，年仅28便高中了举人。只是身子骨太弱，据说走一步咳3口血，因而吓退了许多前来相看的人家。也不知是从哪里来了个游方和尚，掐着八字算出大公子与我有缘，口口声声说聂小生必须和我成亲后，才有机会治好病症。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更何况我爹娘已经收了人家的彩礼。洞房花烛夜，我与聂小生相顾无言。这虽不是我第一次见他，却还是被他的皮囊迷得转不开眼。明明是那么薄情的长相，五官随便一个单拎出来都会叫人觉得冷淡，偏偏因为常年咳嗽，眉眼似乎总是盛满了浓重的水汽，显得很是无辜。或许是因为红衣映衬，烛光闪烁下，他冷白的皮肤几近透明。聂小生有些迟疑地开了口：我知这门婚事并非你本意，你平日里还可继续住在道观，还有这等好事，所幸我也没几年活头。谢邀，从今天就开始准备守寡，还望你不要嫌弃。我微笑着牵过他的手，目光诚恳。怎会？笑死，哪敢嫌弃呀？毕竟我还指望着靠你成功渡劫呢。与聂小生的婚事其实是我的有意安排。师傅说我天资聪颖，离得道生仙指，差悟出忘情道。可若要忘情，必先及情。掐指算来，我命里似乎有个情节，八字命格偏偏对上了聂家那个病秧子大少爷。刚好我在外游历的师叔回来探望，我让他扮作一个游方和尚前去聂家装神弄鬼，促成了这桩婚事。成亲后，我顺理成章留在了聂府。聂小生这人好没意思，每日不是读书就是下棋，房门紧锁，也不与人交谈。好在不到半月，我注意到他留在庭院石桌上的一局残局。这样的棋局对于凡人来说固然困难，对我道观里供奉的那位棋仙却是轻轻松松。第二日，聂小生一来庭院，便注意到被破解的残局，以及被我压在棋盘底下的破局手稿。他扬了扬眉，眼角眉梢莫名多了一分风流恣意。此后，我每在院中偶遇他时，他都会主动向我颔首致意。但这还不够。有一回，聂府管家不经意向我提及，聂小生常年服用的药方里有一种药物，近年很是难寻，即便是经验老道的采药人，也只能在雨后清晨的时候碰碰运气。再看看药方上所绘制的药草样式，我那是要如命的师傅屋里似乎有一箩筐。从那以后，我每日都上山采药，直到傍晚才带着药草回来。裙角上的泥水衬得我格外疲惫，任谁也猜不出我是在道观里睡了整整1日。这一天，道观里来了一位不速之客，一只小白狐奄奄一息地躺在道观门口，看样子应该是误入了结界。等把他伤口包扎好后，已经临近子时，跃上西楼。聂府的人都以为我是出了什么意外，派了几个家丁上山来寻我。为了掩人耳目，我只好假装摔伤了腿，让聂府家丁一路抬着我回去。都这样了，临睡前聂小生在接过我亲自熬好的汤药时，还是眉眼淡淡。其实你就算不做这些，我也会把我名下的财产留给你的。我狠狠掐了自己一把，流出眼泪。郎君怎能这样想？服侍郎君是妾身的福气。聂小生垂着头，专心喝着汤药。我叹口气，一瘸一拐地往外走。屋里的烛火突然灭了，我被人从背后抱住。黑暗中，我似乎能够听到背后宽厚胸膛内急促的心跳声。娘子今日受了伤，会不会很不方便？少年人的爱意往往真挚而炽热。那夜后，聂小生几乎对我寸步不离，不但交给我府上的库房钥匙、房屋地契等，就连读书时都要我在一旁作陪。眼看时机成熟，1日午间，我故意向聂小生提及他书房窗台上放置的一个菊花这样的花瓶。他突然紧张了起来。那个花瓶你不要碰。为什么？我佯作不知。这瓶子上的菊花描得很是传神，夫君难道不喜欢吗？聂小生刚要回答，管家便急匆匆赶来行礼。大少爷，秋霜小姐来了。说完又立刻打了自己一巴掌，笑嘻嘻地。
瞧老奴这记性，现在应该是林夫人了。看着老管家那一副心虚的模样，我莫名觉得有些好笑。当初若非我师叔演的那一出戏，现在过来做聂家少夫人的应当是顾秋霜。聂家大少爷一部3可写的秘闻，从来就没能瞒住周围的世家。眼看着方圆10里的人家一见到聂府来的媒人就大门紧锁，聂老太太嘴上不说，暗地里却已经派人准备好自幼寄住在聂府的外孙女顾秋霜与聂小生的婚事。一边是疼爱自己的祖母，一边是父母生前为自己定下的青梅竹马。走投无路，顾秋霜走上了佛路。我正发愁要如何接近聂小生，就听人说起这顾家遗孤要皈依佛门。甚至在我还没来得及对聂家的提亲装样子要犹豫几番的时候，顾秋霜就悄悄派人送上了顾家名下剩余的所有家产，声泪俱下他是何等爱戴我所在的道观，修道之人心地仁善，普度众生云云。因而等到他顺利嫁入林家后，顾秋霜一口便答应下了我的邀请。林府内，顾秋霜对于宁采儿的来信很是疑惑，表嫂同表哥生活的好好的，就不怕等我回去后外族给他添堵？林家少爷摸了摸脑袋，恍然大悟，或许这正是祖母的意思。顾秋霜回门，聂府上上下下自然是要好好庆祝一番。我托称自己胃不舒服，早早就回了房间沐浴。姐姐的夫君都要被人抢走了，怎么还是这样淡定？黑夜里，一只小白狐裹挟着桂花香气滚落到窗臼上，转眼便幻化成一个长身玉立的少年，伸手抛给我一把宝剑。方才在外面等你的时候，不知道将剑穗丢哪了，你先将就着用。自从那日我从道观结界底下救下星罗后，这位青丘少君几乎日日都过来给我送东西。昨天是玉碎紫光扇，明天就是芙蓉七路鞭，眼下又是青丘狐祖的昆山玉碎剑。这阵仗，他莫不是想把整个青丘都送给我？虽说是救命之恩，倒也犯不上还这样多珍贵的礼。好在师祖飞升前也给我留下不少法器，还可以还上1、2。我犹豫了一下，试探开口：过几日便是你千岁生辰，你可有什么想要的？小狐狸眼睛一亮，说话都开始黏黏糊糊。姐姐竟还记得，星罗还以为……狐狸耳朵竖了起来，通红一片。看样子这小狐狸又想歪了什么，这一脸羞涩的模样，惹得我都忍不住想泼上一盆冷水，让他冷静1、2。正准备捏个水诀让他清醒一下，我隐约听到了脚步声。星罗叔弟从窗臼上跳下来与我对视。嘘，有人来了。下一瞬，聂小生猛地推开了房门。聂小生应当是没想到我正在沐浴，隔着屏风，他的咳嗽似乎较平日更猛烈了些，看样子方才走得很急。我听他慢慢地喘着气道：窗台那瓶子原只是因为匠人将窗就雕坏了，随便拿了东西放在上面用来遮掩的。我原并不清楚是表妹所致，还是他方才在宴席上提起，我才知晓。先时我只是怕在你面前露了窗台的丑，才出言阻止的。聂小生后退了几步，映在屏风上的人影隐隐绰绰，还望夫人不要介意。世人都说聂家少爷天纵英才，学富五车，可惜为人太过木讷，不善交际。就连当今帝师为其准备的几个貌美女子，最后也被他公然退了回去。先时师叔带我查探时也曾说过，聂小生为人喜好清静，不近女色，即便同处一室，也不见得会理会顾秋霜，应当是不喜欢顾家小姐的。不过他欢喜与否，其实也与我没什么关系，一切不过是试探罢了。不介意的，我很是懂事的为聂小生铺下一层台阶，想了想，又添了一句：天色不早了，夫君还是早点回房休息吧。我这话实在是不留情面，可是没办法，聂家少爷再怎样，也不能对我产生更多的好感。情节罢了，倒也不至于动太大的情。无边静谧，沉默的时间太久，久到我甚至都在怀疑聂小生是不是因为刚刚走得太急，喘症发作，在房门口晕倒了。正当我打算爬起来查看情况时，才听到聂小生悠悠回了一句：好。看来确实是伤了他的心。聂小生简单向我问安后，便关好了房门，脚步声渐远，想必他今晚也不会再来。聂小生刚一离开，星罗就猛然从浴池内冒了出来，后怕似的拍着胸口大喘气。也不知道这死狐狸方才是一时情急忘了还是怎么的，竟没用隐身术法，慌不择路下躲进了浴池内。雾气蒸腾中，我一眼不错地望着透明的水珠顺着星罗的锁骨滚落进沟壑分明的肌里。白衣裳果然不能沾水。我直愣愣盯着看的呆愣模样，成功逗乐了星罗。他眼角的泪痣随着笑意变得灵动起来，暧昧又惑人。真是不明白，姐姐你一个修忘情道的修士，竟也会看中一个凡人。这一笑果然让我恢复了神智。凡人里面一见钟情也是有的，我脸不红心不跳。星罗靠在浴池边懒懒地看了我一眼，满脸写着我不相信。小狐狸一脸坏笑地凑了上来，让我猜一猜，这聂家大少爷该不会是姐姐的情节吧？骤然被戳破了心思，我恼羞成怒，一个燃火术甩了过去。星罗飞速躲开，一弹指便换好衣物窜了出去。
还不忘回过头得意洋洋地对我留下一句：“明天见。”该死，凭什么他这样吊儿郎当都能天生仙胎？正准备起身换衣，死狐狸又突然去而后返，吓得我立马躲到浴池里，喷起的水花沾湿了放置在一旁的衣物。星罗一脸严肃地向我展示他手中叮当作响的剑穗。姓聂的方才肯定注意到这边的异常了，他轻声说：“这个剑穗就落在门口，有聂小生的味道。”爸，昆山玉碎剑的剑穗莫名失了灵气，星罗一口咬定是聂小生的缘故。其实这倒也不难解释，毕竟也是修仙之人的情节，总归不会是普通人。可星罗非要说聂小生身上迷雾重重，是要打探清楚，实在拗不过，我只好允许小狐狸变回原形，跟着我潜伏在聂府。正值中秋家宴，聂府照旧在庭院中的水榭里准备赏月宴。聂小生特意穿上了我先前亲手所做的外衫，笑意盈盈地夸赞：“这外衫十分保暖，却又质地轻盈，娘子有心了。”或许是我幻听，可我分明听到角落里某只狐狸团子将牙齿咬得咯咯作响。毕竟是在众人眼皮子底下，我佯装羞涩地往聂小生身上靠了靠。虽已秋末，天气凉了些，可他身上实在太过冰冷，连我都忍不住打了一哆嗦。天色慢慢暗了下来，明月初升，皎洁万分。不知怎的，我总觉得今夜会有大事发生。下一瞬，我被惊慌失措的仆从撞倒在聂小生怀里。天狗食月了！天狗食月！也不知是谁大喊了一声，顿时便响起了此起彼伏的哭喊声。我眯着眼，眼睁睁看着大如圆盘的月亮一点一点被吞噬干净。人界中秋，却放任天狗食月，这个宫仙子同哮天犬当真是不要命了不成？除非是有人故意用了幻术。席面上的众人乱作一团，就连聂小生都急着用袖袍遮住眼睛。电光石火间，我清楚地看见星罗趁乱动用仙术将聂小生推入水中。要命，我还指望着靠病秧子给我渡过情劫呢。天杀的青丘少君，我原只知道他胆子大，却不想他当真任性妄为到这种地步。眼看着聂小生在冰冷的残荷湖中渐渐没了声响，我心一横，直直地跃进水中。也不知是为什么，我自小便不会浮水，每要下水取些什么，都要用避水咒将自己围上好几层，直到上岸后还会后怕的不行。师父为此还曾嘲笑我前世或许是个溺死鬼，今生才这样害怕游水。想我年幼时，是当时还未飞升的师祖教导的我。师祖说我冷心冷情，天生就该修习忘情道，只是情劫难历，诸多修仙道人均折于此。区区浮水，似乎也算不得什么。将聂小生救下之后，小狐狸兴许是害怕我秋后算账，早就跑了个没影。总归聂小生还不曾醒来，我提着剑登上青丘，等了好一会，星罗才风尘仆仆地赶了回来。我的一腔埋怨在见到他满身血痕后，被生生被堵在了嗓子眼。早就听说青丘这几年渐渐落败，如今看来果然不假。星罗注意到我手中的昆山玉碎剑，强撑着的苍白脸色渐渐回暖。姐姐很喜欢这把剑。我愣了一下，有些僵硬地回道：“喜欢的。”他微微弯了唇角，身后的狐狸尾巴有些快乐地摆动着。那姐姐不如让星罗对你以身相许，这样整个青丘都会是你的。想我一生积德行善，得到青丘少君的赏识是应该的。可就算这位仙家再怎样赏识我，也不能免过我的情节，助我飞升。我到底也是个凡人，不能做到一心二用。抱歉，我委婉拒绝，我夫君还在家中等我回去吃饭。哦，小白狐故作疑惑，他歪着脑袋笑得天真，声色似少年般清冷如月，掷地有声。就那个病歪歪的人类，姐姐既然介意，那我把他杀掉不就好了？他这话实在放肆，纵然我见得多了，也不免吃了一惊。我不禁冷笑，身为仙家却出手干预凡人的寿数，看来那9道雷劫于你而言也不过如此。星罗的脸色又苍白了几分，身形摇晃着，好像随时都会晕倒。到底是青丘的少君，多少还是有点上位者的气场。他撑着一旁的石桌，蹙着眉头反问我：“那姐姐你呢？凡人修仙最少数十载，姐姐你又为何这样早就能历经情劫？”大夫说聂小生被救得及时，晕过去这样久，不过是因为惊吓过度，喝上2副驱寒的姜汤即可。送走大夫后，我抬眼注意到聂小生一直定定地望向我，这眼神看得我不舒服，就像是一个凶猛的野兽看着自己的猎物一般。我匆匆别过脸，是不是不舒服？我再去拿床褥子来。聂小生咳嗽着示意不必，只是好久没有见你，陪我说说话就好了。我一头雾水，不过晕过去1个时辰，怎么整得像是1000年未见一般。他接过我递来的茶盏，小心地啜饮着，浓密的眼睫在白净的面上投射出小小一圈阴影。夫人似乎很喜欢狐狸，明明只是正常的发问，可我莫名觉得毛骨悚然，就像是在凝视深渊，冷不防就要被拖走吞噬殆尽。
我低头快速打量了一下穿着，果然在衣袖的褶皱处看到了一根白色的狐狸毛发，细致入微，不过如此。我笑着替他掖好被角。道观临近清秋，先时常会有狐狸来偷食，哪里谈得上喜欢？聂小生扬了扬眉，不过是问问，你若喜欢，就在府里养上一只也不妨事。对了，师傅他老人家好些了吗？一心只读圣贤书的聂家大少竟也会留意这些小事。我点点头，好许多了。手腕处系着的红绳似乎更灼烫了些。笑死，要真是那样容易好起来，我现在又怎会在聂府？我3岁便卖给了道观，与其说是卖，倒不如说是师傅他主动将我要了过来。为此，他老人家整整1年都不曾吃过饱饭。道观里1000年来才出了我一个修习忘情道的道士，自小师长们便对我颇为照顾。冬日天寒，为了给我添置冬衣，师祖当掉了他房里最后一条褥子。若不是临了最后一刻，他老人家灵光一现，参破了经典奥义，现如今他怕是只能在地府里头继续做他的上清仙者。师祖曾这样评价我：彩儿天生仙骨，最适合修习术法，只是太过冷心冷清，难以忘情。若不是自小见你长大，我险些都要怀疑你是早已度过情劫的上仙。人心难测，我从不奢望得到一个人的真心，更遑论因为所谓爱情对他人付出所有。听师祖说，即便是记载天下姻缘的3生石上，似乎也没有我的名姓。修道之人所要立的情劫，我势必难以度过。即便是侥幸成功历劫，只怕也很是艰难。可是师父等不得，师祖更等不得。师祖曾说过，修忘情道飞升者不知凡几，可千万年来只有一人不渡情劫飞升，他得到了情劫心甘情愿的献祭。大约是半年前，师祖突然托梦给我，梦里他浑身是血，好似被人狠狠打了一顿。我不顾一切地冲上去，却生生穿过了他的灵体。师祖咳嗽着呐喊：“彩儿，你快走！”梦醒后，师父莫名病重，魂魄好像被什么东西牵引住，抽丝剥茧般慢慢地从身体里分离出去。道观上下，除却早年云游四海的师叔，就只有我毫发无损，其余众人都似师父一般病重不起。即便我和师叔用尽了毕生所学，也不能让师长们好上分毫。凡人的术法不起作用，仙人总可以。思量再三，我铤而走险，动用禁术探查到了我的情劫所在。第一次见到星罗时，我还怀疑过他是因为察觉到有人动用了禁术才来了道观。后来几番接触，我才发现他不过也同我一般，是走投无路之人，都一样不择手段。聂小生落水被救，眼下聂老太太对我的态度，肉眼可见地要好上了许多，连带着对顾秋霜都冷淡了些许。前些日子顾秋霜要同我辞别，我好说歹说才将她留了下来。好在算算日子，一切也都准备得差不多了。这日，我陪着聂小生在庭院里烹茶，他饶有兴趣地向我提起前些日子看到的一个传说故事。其实不光是聂老太太，聂小生对我的态度也比以往热切了许多。往日沉默寡言的人，现在一遇上我，就像是打开了话匣子。和他独处的时候，他总会提到一些有关于修道者的故事，投我所好，很难不吸引到我。只是看向我的眼神太过深邃，不经意就坠入深渊。侍从偏偏在这个时候不识趣的过来打扰，说是有人过来寻我。我原本还疑惑会是谁，便见到星罗穿着白衣踱步而来。几日不见，他憔悴了许多，整只狐狸看起来形销骨立的。侍从走后，庭院中只我们3个人，星罗咬咬牙朝我猛地跪了下来：“宁真人，求你救救青丘。师父曾说，青丘自古便是仙兜，若非一直尽全族之力守护结界，如今也不会这般人丁凋敝，势力微弱。堂堂青丘少君，最后竟沦落到亲自跑去与天庭理论，回来时浑身是血的倒在凡界的道观门口。而现在他又因为被迫背负的重担，向我一介凡人求助。通向冥界的结界又破了，眼下青丘已经派出了最尖锐的部队，只是我们实在是找不到合适的主将。星罗的意思再明显不过。青丘自从1000年前得罪天庭之后，一直被暗戳戳削弱灵力，失去了丰沛灵力滋养。这一代青丘狐族稍有能力的不过星罗一人，而与青丘共同驻守结界的道观，如今也只有我一人尚能出战。昆山玉碎剑破云而来，我朝星罗点了点头：“走吧，青丘有难，我不可能坐视不理。”许是感应到了什么，聂小生拽住我的袖角，满目哀求：“不要过去，好不好？”“不能的。”我轻轻抽离衣袖，温声安慰：“放心，我去就回。1000年前那位忘情道天才飞升之际，我们道观还算香火鼎盛，但连年牺牲不断，最后存活下来的仅有我师祖一志。道观为民谋福，为天下苍生献身。师父不在，他的信仰就由我来继承。我不能不去。攻打青丘的不过是一些普通的名魔，只是数量繁杂，的确是费了我不少功夫。大战结束，星罗朝我认认真真鞠了一躬。此次多谢你，又救了我一命。
他递给我一卷小小的书册，纸张泛黄，看样子有不少年头。这上面有那位不渡情节飞升的仙家的事迹，我想你应该需要，特意翻出来的。其实认真说来，那位仙家应当算是我师祖的师叔祖。这2日为了早日度过情节，我连仙家飞升之前喜欢穿哪种颜色的衣裳都翻阅得明明白白。更何况当初为了维护和青丘的关系，道观向外界宣传的都不过是一些假消息。小狐狸心性单纯，我若不收下他这番心意，只怕他又要伤心许久。趁热打铁，我顺势又向星罗提出了一个请求，果然被一口答应下来。我道了谢，用手帕将书册认真包好，隐约听到星罗在低声喃喃些什么，细如蚊呐，实在是听不清。我凑过去与他对视，你在说我坏话？没有没有，星罗连连摆手，狐狸耳朵红得快要滴血，我只是在想你那位夫君，实在是个人物。我一笑置之，没有接过话头。聂家上下一开始都不是很喜欢我。什么？狐狸洞里的银杏树随风微微晃动着，纷纷落下的黄叶仿佛要就此埋葬我。聂家从来都只觉得顾秋霜才是真正的大少夫人，只是为了传说中的天定良缘才勉强娶了我，没想到因此送走了顾秋霜。顾秋霜一走，所有的怒火自然是由我来承担。聂小生猜到我是别有所图，可他还是偷偷在我打理的库房里放了金银钱2盒临阵的地契，嘱咐心腹在他逝世之际将我早点送走，免遭聂老太太的刁难。道观清苦，他就暗中安排仆从送去了全关所要用的钱帛衣物。他是个好人，好人是一定要长命百岁的。聂小生近日不对劲，很不对劲。从青丘回来之后，聂小生几乎日日都要寻个由头过来与我同住。终归是我对不住他，眼看时日将近，最近无论他提出什么，我都百般迁就。原本对视几眼就要脸红的人，现在却变得霸道又粘人。我出去拿个绣绷，他便连字也写不下去。聂老太太与顾秋霜相视一笑，你们2人这般好，何时能让我抱个孙儿玩玩？我尴尬地笑了笑，心里默默反驳：将死之人，何必留下一个孩子在世间受苦？聂小生充耳未闻，解下身上的披风披在我的身上。厚重的披风瞬时将我整个人都包裹住，周身只觉得温暖。抬手摸了摸，这似乎是某种动物的毛皮。顾秋霜在一旁插话：这是前几日表兄亲自猎得的狐狸毛，成色可真好。表哥，你也忒会享受了些。这附近有狐狸生存的地方，无非就是青丘，这样大张的皮毛，定还是修炼许久的白狐。顾不得有旁人在场，我用力按住聂小生的肩头，指甲深深地抠进他的皮肉。珠钗乱想，此刻我当真是想抽下束发的簪子刺向聂小生。是星罗对不对？脑海里闪过小狐狸曾对我的提醒，被仙术推入湖的普通凡人，即便有你出手援助，也不可能毫发无损。你那位夫君怎么可能只是个普通人？聂小生不为所动，倒是聂老太太同顾秋霜察觉到气氛不对，连连称自己困乏，提早回了房间。她不紧不慢地拍着我的手，唇角微弯，深色的瞳仁里却不见半点笑意。娘子都没有听我说完那个故事，现在正是好时候。我本想挣脱，却听到聂小生似笑非笑地提了一句：玄浩仙者。玄浩仙者就是1000年前那位免渡情劫飞升的忘情修士。昏黄的烛光下，聂小生将我抱在怀里，一面摩挲着我的手指，一字一句慢慢讲述着那个我心心念念的传说，就像是一尊高高在上的神像，弹指就能揭开所有的阴谋诡计。仙者还在道观修习的时候，偶然救下了一个逃难来的女子。传闻玄浩仙者冒入灌狱，那位被收留在道观的女子一眼便相中了他。2人身份悬殊太大，仙者又是心怀苍生之人，且因为情节将近，仙者更加用心苦修，眼里根本容不得其他。冬至那日，人界白昼最短，冥界的结界因为缺了正气，又碎了一回。玄浩仙者作为道观术法最高者，自然不可推辞。没想到那年明魔学聪明了，对仙者群起攻之。道观里头的其他师兄弟又莫名全中了提前设置好的埋伏。更不巧的是，青丘正是那一年得罪天庭，河族上下都被锁在天牢中。仙者被逼无奈，一步步退往冥界的婆娑湖处。仙者想，若在这里耗尽自身修为，兴许还能超度湖底冤魂。仔细想想倒也是个不错的死法。就在仙者即将被冥魔穿刺胸膛之际，那被收留的女子突然出现，生生为仙者挡了一剑。霎时尼彩漫天，仙鹤齐鸣，人间重疾者皆一夜康复，天下太平。玄浩仙者成功飞升，尽斩万千冥魔。原来这女子就是玄浩仙者的情劫，且是天生仙骨。正是他心甘情愿的献祭，成功助玄浩仙者一步升仙。他用一生成就了心上人的永生。我被软禁了。星罗说的果然不错，聂小生绝非一般人物。寻常人不说落水那样久尚且安好，就是日日咳血都能要掉半条命，怎还有精力学习射艺，
轻易就窥得了众多修道者的秘辛。难怪我前来聂府的时候，师叔再三叮嘱让我带上确定命火安好的红绳。照聂小生的说法，他早就知道我是为何而来。他说他一早就做好准备，为我献出他的所有。夜幕降临时，聂小生总要狠命地折磨我，质问我为何即便如此，我也不能将全部心神放在他的身上。或许是嫌上次的婚宴不够精致，聂小生走火入魔，亲自绣好了一件嫁衣。他温声哄着我与他拜堂，知道你喜欢清静，这回只有我们两个，不会让你不自在。我狠狠给了他一巴掌，看他白净的面上顿时显现出鲜明的红痕。聂小生没有半点不愉，只是微笑着重新替我盖好盖头。真是个奇怪的人，可惜我线下灵力莫名竟被束缚，也没有多余的精力去探寻他的身份究竟为何。聂小生，求你放过我吧。所幸他也注定不会打乱我的计划。唯一担心的是，没有我的助力，星罗冬至这一仗，怕是要打得极为艰难。好在师傅他们就要醒来了。青丘狐族百年洁白如雪，千年墨黑如玉。聂小生伪装的虽好，却没能料到前几日便是星罗的千岁生辰。吃了冬至面，一日长一线。今日冬至，聂小生亲自做了面条，端到庭院。我将面条泼到他身上，用尽全身力气摔碎了碗。我冷笑着，这回是加了蒙汗药还是软骨散？聂小生，我可不敢吃你做的东西。聂小生垂着眼，慢条斯理将泼洒到我手上的面汤擦拭干净，生怕我被烫红了手。放心吧，这只是普通的面条，吃完这一碗，我便陪你去青丘。聂小生又另外给我盛了一碗面，极尽温柔。你是不是想自己一个人待一会？那我就去换件衣服，过一会再来。我静静看着他逐渐走远的背影，忍不住生出了几分酸涩。聂小生还真是天真，以为这样他就能困住我。师父曾嘱咐过我要心系万民，兼济天下，我怎么可能让道观千万年守护的人家为我赴死？我所求的从来都只是让我的师长康复如初，寿延千年，怎会让聂小生为我付出性命？即便他身上迷雾重重，即便他可能不是普通凡人，但只要顶着聂家人的名号，我便有责任护住聂小生。就是已经嫁到别的地界的顾秋霜，我都要保证她的安危。青丘千年示威，万千狐族因为天界设置的屏障接触不到充足的灵气。我答应小狐狸会想办法帮青丘迷惑天族，他同意耗费仙力救我师长。天庭千百年针对的不过是青丘狐族，若是我以数十年的修为做计，不难破除天界对青丘灵力的壁障。残月当空，隐约看见远处几点烟火，这是我师长醒来的信号。星罗做到了，我也该践行自己的诺言了。阵法失效，阵法失效，再次失效。这若是没有人阻挠，那就有鬼了。我想去找聂小生对峙，却发现我无论如何都走不出这庭院。抬眼看到聂小生平静地站在前方，原来他并未走远，一直都在这里默默注视着我。月光下，他的手指、骨节、皮肤肌理都随着微风逐渐消弭在夜空中，散发出点点荧光。不知怎地，这样的聂小生，我好似在哪里见到过。行最悲壮之事，却仍清冷的不似凡间人。隔着重重树影，聂小生笑得极为畅快，就像是道观里供奉的神仙真人，一脸慈悲地望向自寻苦恼的人类。修道之人耳力极佳，即便狂风阵阵，我还是听到了聂小生的低喃。他说：“婵儿，这回换我来渡你。”渡我？什么渡我？我想冲过去质问他，却被结界困在庭院内，不停哭喊着。聂家大少爷貌若冠玉，为人偏执，睚眦必报，是我不过相逢一场的夫君。他这一生话很少，少到只能让我记住他对我说的最后一句：“这回换我来渡你。”番外，自懂事起，我就靠在京城城墙底下乞讨过活，也不知道那帮贵族是抽了什么风，闲着没事，非要整什么谋反。眼看着平日偶尔会丢银钱给我的权贵们逃了，我也就跟着大部队浩浩荡荡地南迁。结果一觉醒来，整座树林里只剩下我一个人。隐约听到了狼嚎声，我慌不择路，冒冒失失地撞进了一个人的怀里。那人可真好看啊，让我一下子就想起了茶楼里说书先生形容话本子里面男主的诗句：锦衣雪花玉颜色，回眸一笑天下清。可惜这人穿的并非锦衣，而是一身道袍。他微蹙着眉望向我，冷淡的眉眼叫人看上一眼便不由生出敬畏。我一个身份可疑的外乡人，他却连问都不问，直接将我丢进道观，安排人照顾我。听到观里洒扫的小道士说，那人就是传说中的玄浩真人，再过一段时间就能飞升。看着冷心冷情，实际上心肠比谁都要软。虽说年岁已久，可我还是记得爹娘当初抛弃我的理由是嫌我命数不好。若是与这位将来的仙人多多相处，下辈子我兴许还能有个好命。小道士说，玄浩真人平日里都在藏书阁里闭门不出，我自告奋勇，领了清扫藏书阁的活计，日日都能看到玄浩坐在墙角认真看着奇奇怪怪的符号。
我来回晃荡的身影果然引起了玄浩真人的注意，他走过来递给我一张写满墨字的黄纸。识字吗？我不敢露怯，咬着指头装模作样想了许久，思绪直接就飞到了说书先生讲的志怪故事上。当然认得，不就是聂小倩和宁采臣吗？有什么不知道的？恍惚间，我似乎见到玄浩弯了弯唇角，我还要凑近看，就被他周身散发的冷气逼退回来。他放松了神态，我带你来道观这么久，还不知道你的名姓。我一时语塞，转念一想，干脆就地取材算了。彩儿，我叫宁彩儿。我得意地炫耀自己取的新名字。以前与我一同乞讨的伙计们都只会喊我狗崽子臭丫头，如今我也有了自己的名字了，还说我自己取的，说出去还不震死他们。玄浩微微颔首，那么彩儿姑娘，你现在可否过去一些？你挡着我拿书了。我缠着玄浩教我识字，他看的书多，教人的方法也新颖有趣。我若答对了一个字，他便会多给我1块1糖。不是没有动心过，只是我脑袋还算清醒。玄浩心里似乎装了天下万民，多我一个不多，少我一个不少，总归我不可能是那特别的一个。冬至日，整个道观都紧张戒备起来。我知道这是因为他们口中那个明魔结界即将破碎，年年道观都会因此折损不少人丁。这样重要的日子，我一大早就起床，就煮好面条给玄浩送过去。道观里头虽然也安排了人煮好冬至面，可我希望玄浩能吃到我亲手做的。刚好碰到玄浩的师傅在斥责玄浩情节呀、飞升啊什么的，我虽不懂，却也大概了解，这似乎与我有关。听小道士说，那个老道可不算是个好人，即便玄浩是自己亲自教出来的徒弟，他还是因为嫉妒处处针对玄浩。我正打算回房收拾行李离开道观，就看到玄浩点头应是，送走了他师傅，转身看到我端着一碗面汤，手足无措地站在角落。他接过汤面，毫不吝啬地夸奖我，好香。他揉揉我的脑袋，把我辛苦扎好的发髻都弄散了。玄浩扑哧笑出了声，声色温暖到连院子里枯败的桃树都要在一瞬间死而复生。我现下要去修复结界，这碗面你放在这，一会我回来同你一起吃。还是我太过年轻，单单一句回来同你一起吃就能让我眩晕好久。我怎么也没想到，即便山穷水尽，沧海桑田，这辈子我也等不到他回来了。玄浩走后，我帮忙收拾到观众人的碗筷，突然看到玄浩的师傅在跟一个狐狸模样的人交谈。放心，这里面都加了足足的料，不会让天界发现的，更不会让玄浩那小子发现。一个乳臭未干的毛头小子也想成神，这不是丢青丘的脸吗？狐狸人冷笑一声，今日结界破碎，我青丘绝不会出动1分1毫。三皇子，你好歹也算是我青丘狐族的骄傲，可不能让那半分的人类血统耽误了日后的飞升。一墙之隔，他们的交谈被躲在厨房内的我听得清清楚楚。玄浩临走时交给我防身用的道符，除非是我主动，否则无人能够发现我。偷偷往外去了一眼，果然整个道观的小道士们都东倒西歪地晕倒在大厅内，桌子上摆满了不曾吃完的面条。我拼命朝着结界所在的方向奔去。我从来没有见过玄浩这样狼狈的时候，他好像生来就是神佛，不食人间烟火。每次跟他说上一句话，我都仿佛置身云间。那么多名魔包围着他，他浑身是血，佩剑都不知扔到了哪里。想起老道对玄浩说的，那宁采儿就是你的情姐，你留着她就是自寻死路，不听老人言，后悔在眼前。那老道人虽坏，这话说的确实不错。玄浩啊玄浩，下辈子记得无论如何都要听听老人家的话，留着我这样一个祸害，好好的气运都被我坏了。有名魔趁玄浩不注意刺向他的背后，脑子一抽，我直接冲上去，生生替玄浩挡了一剑。爹娘说我的命数太硬，不是一般人能相与的。我颠沛流离，直到16岁，临死前才侥幸得了道观小仙的照顾。玄浩将我紧紧抱在怀里，好多血，连他墨色的道袍都被浸湿了一块又一块。尼彩满天，仙鹤齐鸣，这是传说中仙人飞升时才有的场景，真好看。我转头看向玄浩，看到他满脸湿泪，他身上散出了点点星光，闪耀的刺人眼。我轻轻在心底笑了起来，就他这样的面容，到了天界，想必也是最俊秀的那一个。我长舒一口气，此生从来都没有这样舒坦过。真好，幸亏我没有耽误你飞升。真好，只是此间再无我。全文完。精彩完结故事每日更新，订阅咪咪有声小说，及时获取更新消息。如果你喜欢我们的故事，欢迎点赞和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剧情，咪咪会积极回复大家的哟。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